文章来源：中国基金报。1月17日晚间，15家上市公司发布的公告显示，因公司业绩难以满足组合财务指标，可能在2024年年报正式披露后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证监会曾提示称，被实施星号 ST 的公司还有1年的时间可以改善经营、提高质量、化解退市风险。双成药业、波导股份等15家公司或被星号 ST。双成药业发布的公告显示，公司预计2024年净亏损5500万元至8000万元，营业收入为1.5亿元至1.9亿元。根据相关规定，公司股票交易在2024年年度报告披露后可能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双成药业专业从事化学合成多肽药品的生产、销售和研发。公司于2012年8月上市，截至2024年9月末，股东总户数为 3.87 万户。1月17日收盘价为 15.94 元每股，公司市值为66亿元。波导股份发布的公告显示，预计2024年年度归属于母公司所有者的扣除非经常性损益后的净利润为负1600万元至负1100万元，扣除与主营业务无关的业务收入和不具备商业实质的收入后的营业收入为 2.6 亿元至 2.9 亿元。公司股票交易在2024年年度报告披露后可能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波导股份专业从事移动通信终端产品及设备开发、制造和销售。公司于2000年7月上市，曾以波导手机中的战斗机广告语为大众熟知。截至2024年9月末，股东总户数为 7.48 万户。1月17日，波导股份收报 4.65 元每股，公司市值为35亿元。海南椰岛预计2024年实现利润总额负 1.29 亿元，归母净利润为负 1.42 亿元，扣除非经常性损益后的净利润为负 1.5 亿元。预计营业收入为 2.05 亿元，扣除与主营业务无关的收入后的营业收入为 2.02 亿元，同样触及组合财务退市指标，公司股票可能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作为中国保健酒第一股，海南椰岛核心产业为保健酒、养生酒，主导产品为椰岛鹿龟酒。截至2024年9月末，股东总户数为7万户。1月17日，海南椰岛收盘价为 7.07 元每股，公司市值为32亿元。15家公司均在公告中称，具体财务数据将在正式审计后披露。若触及相关情形，公司股票将于2024年年度报告披露之日起开始停牌。去年4月，证监会发布关于严格执行退市制度的意见，要求严格执行退市标准，逐步拓宽多元化退出渠道。沪深北3大交易所修订并发布新股票上市规则，进一步严格了强制退市标准。收紧后的财务类退市指标，明确以2024年年报为首个适用的年度报告。值得注意的是，针对部分上市公司可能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的情况，去年12月，证监会曾表示，可能在2024年年报披露后被实施星号 ST 的公司，并不意味着都会退市。这些公司还有1年的时间可以改善经营、提高质量、化解退市风险。